雾蒙蒙的，然后会带着很多的煤的烟，感染了整个观光。 侯友宜强打深澳电厂，呛家反对到底，但对手苏贞昌亮出公文。行政院的公文清清楚楚，白纸黑字，会议记录清清楚楚。苏贞昌口中的这份公文是在2010年3月行政院节能减碳推动会议，当时的主持人就是行政院副院长朱立伦。会议中裁定台电提报的火力电厂，其中包含深澳需要汰旧换新，而且还编列11.8亿元。反走过必留下痕迹。侯友宜的长官 朱立伦就是当时深澳电厂的推手，发起整个让重启核四进行。我们觉得这个作为国民党提名的新北市长侯友宜，要对国民党现在在推动的重启核四清清楚楚表示态度。核电的使用，真的，我们有没有这个能力呢？ 如果我们有一个核安，当然你怎么去使用核电呢？这都是违项的主张。核四厂马政府时代封存，深澳电厂傅格奎、朱立伦经手，公文对照政治操弄，格外讽刺。反走过必留下痕迹。三立新闻黄兴诚、黄达峰、叶挺 SNG 小组新北市报道。